冷库装好了压缩机却启动不了，可能是接线方法错误。今天大明制冷手把手教你活塞压缩机的正确接线方法。注意，本视频讲解仅针对3箱380伏工业活塞压缩机，不适用于单向电容压缩机。断开接入压缩机的主控线路，打开电控启动开关，用万用表电压档测量交流接触器输出端电压是否正常。在操作之前必须彻底断电，用验电笔确认接线端子上有没有残余电压。大明制冷的活塞压缩机接线方法分2种，怎么区分？看功率。30匹以下的机器建议采用直接启动方式，只用一个交流接触器来控制压缩机的启频。30匹及30匹以上的机器建议采用分线圈启动方式，2个交流接触器必须在 0.5 秒以内完成启动。接好线并拧紧螺丝后，把所有裸露的接头涂上704防潮胶水。压缩机运行时，机壳温度会降低，接线盒内容易产生冷凝水。704绝缘胶就是起到防潮绝缘、防脱落的作用。特别注意，涂完等胶固化后再盖上盒盖，最后才能通电时运行。只有严格按照规范接线，才能发挥大明压缩机的真正实力。关注我，带您了解更多制冷干货。